据香港媒体报道，近年来在内地发展的有声有色的叶璇，自从跟男友小莫先生公开恋情后，两人爱得如胶似漆，两人在公共场合也不忘晒恩爱激吻。前几天两人结伴欣赏完容祖儿和李克勤的演唱会后，昨天离港返回了内地。在临上机之前，他们先到铜锣湾购物，三个小时的行程，两人十指紧扣，激吻亲脸达十多次，爱到难舍难离。小莫先生全程勾着叶璇的肩膀粘在他身上，还不时送上热吻，两人一路上都甜笑得停不下来。对于男友的粘人，叶璇也热烈回应，主动与男友十指相扣，温柔撒娇，还用手有意无意地爱抚男友的大腿，画面太美，没眼看。我们一起攒钱买房子，还要一起生个胖儿子。我不能忘记你的样子。据香港媒体报道，近年来在内地发展的有声有色的叶璇，自从跟男友小莫先生公开恋情后，两人爱得如胶似漆，两人在公共场合也不忘晒恩爱激吻。前几天两人结伴欣赏完容祖儿和李克勤的演唱会后，昨天离港返回了内地。在临上机之前，他们先到铜锣湾购物，三个小时的行程，两人十指紧扣，激吻亲脸达十多次，爱到难舍难离。小莫先生全程勾着叶璇的肩膀粘在他身上，还不时送上热吻，两人一路上都甜笑得停不下来。对于男友的粘人，叶璇也热烈回应，主动与男友十指相扣，温柔撒娇，还用手有意无意地爱抚男友的大腿，画面太美，没眼看。我们一起攒钱买房子，还要一起生个胖儿子。我不能忘记你的样子。